乔乔，你不是答应过以后不会再哭了吗？啊，你这样人家会笑你的，快把眼泪擦了。妈妈，我以后是不是再也见不到你了？不会啊，妈妈会每个礼拜给你打电话，听话。妈妈，我也不想哭，可是眼泪自己就流出来了。妈妈，你也不要哭了，我错了。乔乔错了，妈妈不哭，妈妈我帮你擦眼泪。妈，你别担心了。乔乔，乔乔，啊，乔乔，过来。奶奶，我错了，以后乔乔再也不偷跑了，请原谅。乔乔乖呀，奶奶不会责怪你的。啊，起来。乔乔答应过我，不会再让你们担心了。多谢你了，我走了。妈妈，妈妈，你一定要给我打电话。我会。妈妈，如果我想你了，你会不会来看我呀？当然会啊。妈妈说再见。妈妈再见。妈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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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乔乔呢？乔乔回来没有？乔乔，对，乔乔不见了，乔乔突然不见了，我以为他会回来找你呢。乔乔，丽丽，丽丽，丽丽，你回来，丽丽，丽丽，你冷静一点，别拉我，丽丽，乔乔现在到哪都不知道，乔乔，你去哪找他？快回去吧，丽丽，回去吧，啊，回去。我给乔乔买的，他一定回来过，一定是怕我骂他才不敢进来找我。乔乔，去吧，丽丽。乔乔，丽丽，回去吧。丽丽，丽丽，丽丽。只要你向他祈祷，他就会保佑你。丽丽，丽丽，哎，丽丽，你要去哪儿？丽丽，我要去找乔乔，我知道他在哪儿。丽丽，你这是到哪儿去啊？照顾一下丽丽，我送她到医院去。好的。乔乔，哎，丽丽，丽丽，丽丽，妈妈，我对不起你。
妈，乔乔。